放的好，第一个我这个资料，这个部分参考，各位可以参考那个，就是云端白板上面第四个单元哦，这个数学统计函数这部分，那你们找一下有一个档案是期交所外币那个汇率历史资料哦，那这边有个连结啦，这个连结的话是金管会提供的哦，它每日的外币那个参考的汇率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假设希望呢，把这个资料爬取之后的话，爬取部分的话，不是用那个，就是自己手动下载，而是说我自己到那个网络上去抓这个资料的话，那这个地方该怎么爬？那上个礼拜有用到那个，爬取那个，这个台北市政府的资料，不过台北市政府上个礼拜好像它的设备有点问题啊，不过。好像昨天试了一下，不过学校不晓得有那你可以先试着把它下载看看，好，我们检视一下，它这个资料的话，连接在这边，那它是一个 CSV 档，好，然后它的格式是编码格式是 Big 5啦，所以 Big 5的话，我们下载的时候不需要修改它的编码方式，另外的话，资料栏位就是这一些，包含就是日期。然后美元对新台币，人民币对新台币，一直到纽币比较少用，纽币到美元，总共的话我算了一下，总共有11个栏位，也就是日期一个，然后币别的部分的话有11种，这个币别的这个币别的汇率哈，然后资料量它23，那底下这个就是它显示出来大概结果。不过各位可能要注意一下哦，虽然它这个栏位是日期，可是它给的格式有点怪怪的。它其实给的格式哈，并不是标准日期格式，一般日期格式哈，会在年月日中间会加斜线 ，Excel 的话是加斜线。那如果你没有加斜线哦，如果你把这个资料放 Excel， 它会把它当什么？当数字来看待。哦，如果把它当数字的话，那理论上就不是。一个标准日期，那如果不是标准日期的话，你将来要做绘制图表的时候，那会出错哦。为什么出错？我们待会来看啊。所以首先的话呢，我们基本上就把这个把它点下去，应该理论上下载没问题。OK， 那如果下载没问题，表示我们这电脑应该可以下载。所以呢，第一个我会希望说呢做出来结果大家 demo 一下啦。第一个就是说，这个资料假设原来没有。好，比如说我把它先删掉好了啊。理论上我们其实也可以程式可以写一个，做一个按钮哦，按下它把那个汇率资料下载，下载下来之后的话然后另外还有第二个动作，要把日期有没有改成标准的日期格式，因为如果你没有用标准日期格式来绘图的话，它画出来图的折线图会出现状况，会错误了。OK 哈。所以这个第一个下载并且把那个日期更正，那第二个的话，这边总共有10个栏位，如果我今天希望会是那个什么，会是图表放在哪里？放在隔一列旁边这里，然后它的宽最好是大概500左右，大概到这边，高的话大概就10列，10列大概就是大概这么高吧 ，OK 然后呢，哪个坐标呢？我就把它放在那个 M1 这个。它 M1 的左边跟 M1 的上面，那坐标就在这边，帮我绘制一个图表，大家绘到这边，那当然呢，我希望有10个栏位，所以最好是10个，也就是有点像是一个 dashboard 了，dashboard 就是像一个清单，图都帮我放整整齐齐的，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做？我先 demo 一下，第一个，假如说我要绘制怎么样？动态的绘制那个。就是第一个啦，就是 B 栏里面的资料，就是把这个资料跟日期结合在一起，那也就是说把日期当成 X 轴，横轴，然后把那个美元对新台币变成 Y 轴，纵轴，然后绘制出一个折线图，你可以看到，最近的日期好像11月到12月的这个资料，里面的话呢，有这个高高低低的起伏啦，当然就是汇率嘛 ，OK， 好，那如果说第二个啦，我希望画人民币的话，底下有人民币，那最好当然我最后希望做出来是全部绘制，画完了嘛，每一个币别通通帮我把它列出来，那大概就今天要做的内容，大概跟各位说一下，所以首先的话呢，请各位先第一件事先把这个档案先下载吧，
好，因为这个是 CSV， 那把它放在一起，我先放桌面好了哈 ，OK， 那下载下来之后开起来，哦，用 Excel 开好了。那开起来之后的话呢，哈，哎，不过当然我们第一件事，其实我们不需要，这个是用下载的，但如果说你每天哈，你的工作每天，假如说就是要针对汇率去下载资料的话，那不是每一天都要点，然后打开点打开。但是如果你不希望你现在变一个按钮自动去抓那个连接的话，那我们其实就不用做这个方法了，我们可以什么这个地方先开一个新的档。好，那我们就不是去抓资料，而是说我写一个程式去抓取那个网络上连接。哎，那抓的方法怎么抓还记得吧，我们上次其实有跟各位讲过一个范本，哦啊，其实你 不需要，那第一个把开发人员叫出来。哦，那第二个的话呢，你其实可以拿什么，拿那个这个程式我先关一下，你们可以拿之前的那个当范本，我们好像那个抓那个什么呢，住宅窃盗案件里面也，那你会发现这个是新的，哦，那里面没有砖，没有那个模组，所以按右键你插入一个新的模组，那这个模组的话呢，哎，特别重要，如果你要抓那个资料的话，你们可以从那个这个我的云端白板上面，哦，找到这个啊，或者是说你可以拿什么，拿之前那个住宅窃盗案件的程式，哦，直接来改就好啊。其实只有改几个地方，大概就是改这个地方，最重要是这个 test 分号后面的这个连接。OK， 那这个连接的话，我先把这一段 Ctrl C 好了，哦，我先把它 Ctrl V 贴上，贴到这个模组这边来啊，字太小，把它工具选项一下。我把那个字稍微放大，工具选项，然后找到那个撰写风格，找到把它改成12号字吧。好，那基本上的话我们就完成了这个动作，啊，其实主要呢修改的部分特别注意就是 test 后面这一段。所以以后如果你假设遇到状况，什么状况，就是下载奇怪发现在 refresh 这一行发生错误的话，那有可能是你可能要检查第一个你这个连接，是不是错误的，那有的时候，它虽然说是政府机关提供的连接，可是有时候它会变更，那如果变更了你如果发现抓不到的话，那你再把它重新再贴一下 OK，那另外的话还有几种可能性，包含就是说像上个礼拜遇到的状况，就是它主机都没开，你怎么抓它都没办法抓到啊。另外还有第三种可能性也蛮常遇到，就是因为你可能爬虫爬就是速度太快了，而且你爬的量太大了，所以呢它会主机会认为说你是骇客或者是你是攻击行为，所以它会把你这一台电脑的 IP 位置列为黑名单，就是把你挡下来，你把你 block 掉 OK。 所以如果你遇到这种状况，也有同学遇到这种状况，奇怪为什么，因为还有一种呢，就是说因为我们是学校出去的 IP， 所以我们的 IP 都是一样的，那都一样的话变成说我们如果大家都全部连线的话，如果班级人数很多的时候呢，那就非常有可能会被主机认为是那个什么，这个入侵的行为，所以会被挡掉，那怎么办，这时候你要想办法，反正就把 IP 换掉就可以了，比如说你是用那个你的 notebook 啦，不然你就是用你的手机当 WiFi 上网，反正就换一个 IP 位置就对了。或者是说了，你们可以再 Google 一下，或者你可以，Google 关键字如何更换你的 IP 位置，反正方法很多。或者另外什么了，就是找那个免费的 Proxy 啊 ，Proxy 就是那个什么，就是什么，暂存伺服器，你可以连上 Proxy， 然后它会给你一个，就是有点像跳板的，有没有？像那个对岸不是要过来看那个我们的东西的时候，他要翻墙嘛，那翻墙怎么翻，就是要透过 Proxy 反正方法很多啦，就是类似这样。那也就是说你要当爬就是要爬资料的时候啦，主要原因是因为资料不在我们这边，而是在别的主机上面，所以会遇到的那个状况会相对的比较多这一点要跟各位讲一下。那当然你要知道说遇到什么状况怎么排除啦 OK。 好，那这个地方改了。另外的话因为它的那个编码方式也是 Big5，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的那个什么呢，这个编码方式就不改，一样是950。
除非它出现是 UTF 8啦，我们就改成那个65001嘛，哦 ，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基本上就可以把它下载了。所以哦，第一行是清空资料，有没有 sales.clear， 然后呢，这个 with 到这个 with 啊、哦、是下载资料，所以我们把它 run 一下好了啊、哦，所以这一段程式基本上就是你就开一个新的，然后把这段程式贴到新的模组里面，好，把它 run 一下 ，OK， 那把旧资料、因为没有资料所以不会清楚。然后把它连接给它，然后呢，一样是用 comma 去分割，然后下载资料 ，OK， 好，各位可以看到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基本上资料有了嘛，那我们就可以做什么？再来就绘制图表。那绘制的话，主要是因为每个币别的那个单位都不同，所以你不可能全部一起，所以怎么办？我们可以针对这两个 A 栏跟 B 栏啊，然后去绘制图表。不过我跟各位讲哦。第一个啦，假设 A 跟 B 哈，你可以先选 A1 跟 B1， 然后 Ctrl Shift 向下，选这两栏就好了。然后做什么呢？插入里面有一个那个图表，插入有没有？这边有图表。那假设说我今天哦，因为有时间，所以呢，这个地方哈，用折线图相对会是最恰当。为什么？因为折线图通常是表现一个时间资料的变化，最适合的。如果你用别的，像直条图或圆形，其实它没办法表示。那哪一个会是最我自己最习惯是用这个有含有资料标记的折线图，因为它上面会有节点。可是你会发现哦，做完之后的话哈，它出来的结果变成这样，怪怪的耶，为什么？其实理论上哈，假如它两个栏位哈，应该是这两个栏位，日期会是在 X 轴，然后这个资料应该在 Y 轴。可是你会发现它这边变两个，也就是它把日期跟这个美元对新台币、全部都把它当成 Y 轴了。那底下它会自动增加一个什么，帮你做编号。那为什么会这样、主要原因是因为、我们怎么样，再把它 delete 好了、主要原因就是我刚刚讲的日期怎么样，它不是一个标准的格式啦。所以、以后如果你画折线图，记得哦。如果你的日期不是一个标准的格式的话，那你就要想办法把它变成标准的格式。那这个格式很简单的哦，其实就是怎么样，在这个中间加什么斜线就可以了，加一个斜线，加一个斜线 ，OK， 打个勾就 OK 了。好，那但是底下的话你要自动完成的话，那当然想想办法。OK， 当然不是说叫你突发炼钢，一个个慢慢改吧。哇，那如果这里面几万笔资料，你改到什么时候？那我印象中好像有一个功能，也是有新的版本有个功能，就是如果你先改一个，底下都一样它会自己帮你把它套用。但是这个功能好像仅限于最新的版本 Office 365吧？看如果你是旧版的话怎么办？这里有个方法，要不就是怎么样？先 Ctrl Z 还原一下。这边插入一个新的那个空白栏，然后呢怎么样呢？利用串接的方法把它串在一个斜线。那怎么串？先抓前面四个字嘛，有没有？然后再加一个斜线，再抓这个第 M 日的部分11啊，第五第六个字，然后再加一个斜线，再加后面两个字。所以其实想到了，也许怎么样？前面用 left。然后再 mid 再 right， 分别把资料抓出来，然后中间加斜线串在一起就可以了。那方法很多啦，请各位先试试看好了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。